大家好，我是曹伟东。党的20大呀，胜利召开了。那么在党的20大的这个会上呢，再次强调了，就是我们在建军100年的时候啊，要建立一支就是世界一流的军队。那么有的人就说了，哎呀，建立世界上的一流军队，主要体现在装备上吧。就是我们应该有比如核动力的航母啊，我们应该有隐身的轰炸机呀，我们应该有更先进的坦克呀，这样不就是世界一流的军队？为什么要强调党的领导呢？因为这涉及到我们中国人民解放军他打什么旗、走什么路、打什么仗的问题。因为中国人民解放军呢，它是1927年8月1日南昌起义的时候建立了这个党领导下的人民军队。那么当时我们打的什么旗呢？是国民党的旗。因为无论是贺龙同志还是朱德同志，他们都是国民党的这个官员就是旧军队的官员。他们在中国共产党的领导下那么发动了这样的起义所以他们当时打的是国民党的旗。而在秋收起义的时候呢，毛泽东同志领导的部队呢，就没有再打国民党的旗。因为毛泽东同志说呀，就是国民党的旗我们不能打了，因为国民党他的这个名声在人民中或者老百姓当中太坏了所以我们不能打这样的旗。那么我们再看就是当今天的时候，我们这个中国人民解放军他强调什么呢？为什么要强调党的领导呢？就是打什么旗的问题。因为我们要打中国人民的旗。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你看我们的军舰在出访的时候，它在桅杆上挂的是什么旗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旗。你看我们的这个飞机比如说这个运20到国外运送这个抗疫的物资的时候，机身上喷的是什么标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标志。但是你说这个军舰，你说这个飞机，不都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的这个官兵驾驭指挥的吗？或者是说他们来操作的吗？那他们打的什么旗呢？不就是中国人民的旗吗？所以我们讲党的领导，它体现了为中国人民谋利益。那么走什么路呢？你比如说我们从过去就是工农红军。因为解放军它成立初期的时候叫做中国工农红军，工人农民是中国的当时绝大多数的人民。那么后来呢，我们叫中国人民解放军那他在打败了日本侵略者和国民党这个反动派之后呢，那建立了新中国。那么在新中国成立以后的70多年里边我们中国人民解放军保卫了人民的安全，保卫了祖国的安全就是我们挡住了侵略者对我们的来犯，我们保持了中国这么一个和平发展的稳定的局面，保证了人民的这种生活的和平。那么这个呢，又是为人民的利益服务，保卫人民的福祉。所以习总书记在报告中一再强调，江山就是人民，人民就是江山。所以体现了中国人民解放军它是依靠人民来打胜仗的。那么它的打胜仗又是为了人民的幸福和安康。那么我们就说他所这个走的道路是一条为中国人民谋幸福的这种道路。那么未来打什么仗为什么说打什么仗也很重要呢？因为你比如说过去的时候他打的仗主要是一种机械化的战争，平台的对抗你比如说谁的坦克多，谁的大炮多，谁的兵员多，就可能打胜仗。而在现在和未来，可能就是一种体系的对抗，就是你不但有飞机、大炮、坦克、火箭，你还要有信息化的部队还要有电子对抗的部队。那这样呢，才能形成一个合力，也就是我们讲的心智质量的质，心智战斗力它体现了这种
陆军、海军、空军、火箭军战略支援部队的一种融合，他们在训练的时候是一起的，那么通过作战的时候，当然也是在一起的，它是一种体系的对抗。所以我们讲，你打仗是要打这样的仗，那么只有在中国共产党的领导下，你才能够使这个军队去打这样的仗。因为我们现在呀，每一台坦克、每一艘战舰、每一架飞机上面都有共产党员，也就是我们这个官兵里边啊，一定是有这些相应的共产党员在作为支撑、作为骨干，所以它也体现了党的领导。那你打什么仗的时候，要不要党的领导啊？当然要党的领导，所以这也是一种具体的操作和体现。所以我们讲，体现党的领导啊，就是要解决，就是中国人民解放军是人民的军队，是为中国人民利益服务的这个武装。他举什么旗，走什么路，打什么仗。关于这个话题呢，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感谢大家观看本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